赞成者十位，反对廖千强委员提案的请举手。八位哈，赞成者多数，我们通过。前一天程序委员会中，蓝白立委以人数优势暂缓的列案，就是民进党立委沈柏阳提案修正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》，规范明代到中港澳接触中共党政军时需申报。而恰好国民党立院党团总召傅昆萁近期也计划访中，提案遭蓝营阻拦，引发质疑。我们从来没有让大家连报告都没得报告，蓝白联手压霸重现。但如果真的要有国安的余力，不一定要去中国大陆啊。那这种提案实在是太具有针对性了。提案遭党沈柏阳不满发文，现行法律本来就有针对接触国家机密的人士到中国必须事先报备。国民党立委不演了，别人去中国要管制，自己去交流就不用，这叫双标。而投票当下，在场的立委包括陈玉珍、廖先祥、林思明、张志伦，民众党则有林国成。有选民就爆料，事后致电张志伦国会办公室，质疑为什么不能讨论？张志伦办公室主任回复：“我们有自己的考量。”几经争辩后，主任最后呛：“既然你说要讨论，我也没必要接受你的意见。”随即挂断电话。因为他们心虚，因为他们理亏，因为他们连辩证都不敢，所以只好用挂电话的方式。民进党不要再用一些不实的资讯抹黑造谣，企图让一些我们很多台湾善良的民众去做误导。张志伦强调是抹黑造谣，却又说不针对个案讨论。蓝营不止封杀提案惹议，如今个别立委态度再掀议论。三立新闻李维廷、邓美君一条组台报道。